Hello， 各位亲爱的观众老爷们，大家好，感谢收看三号老师为您带来的 DOTA 直播比赛解说，来看一下2022年的 TI 11国际邀请赛的比赛。这场比赛是败者组，那么对战双方呢是来自于 Liquid 对战 NT， 一个西欧赛区的内战，让我们来看一下这场比赛两支战队的表现怎么样。那么这场比赛 NT 战队拿出来的是 2B 的一个三号位小娜迦，然后一号位 Pyro 的大鱼，一号位大鱼，三号位小娜迦，然后中单的电狗，四号位小脚加五号位的一个冰女，而 Liquid 则是拿出了白牛带狗的这个二人组，前两手是谜团加拉希克，最后一手给 Insania 选出来的是一个无妖。在 BP 的时候呢，看到这手白牛以及看到对手的这一个电狗，其实就已经知道这个小狗肯定是一个无脑要拿的英雄了。但是 NT 战队很有想法，他们选择是拿出来了一个大哥位的大鱼，而把小娜迦安排在了三号位上面。三号位的小娜迦，其实他虽然是这个小娜迦作为一个主力位的话，他虽然很适合去打小狗，但由于对方这场比赛有谜团加上萨尔加上这个 TS 两个英雄，所以小娜迦这个英雄如果作为一个大哥位的话，他能做到的事情是比较有限的。那么这场比赛他们选择拿一个大哥位的大鱼出来，再加上一个中单的电狗，也就意味着是让大鱼去单防小狗。大鱼的目标这场比赛就是单防小狗，如果这个大鱼很肥很肥很肥的话，他可以直接强秒对方的 TS， 如果他的攻速再快一点的话，他甚至可以直接强杀对方的谜团啊！但是他的核心作用其实是单防小狗，毕竟大鱼打小狗的话，在两个人装备都不错的情况下，大鱼打小狗优势太明显了。那至于这一轮比赛哪支队伍会赢啊，就这一轮 BO3 系列赛的话，我整体是看好 Liquid 的。但是呢 Liquid 有一个问题，就是他们在这两支队伍其实都有一个问题。Liquid 是在小组赛的时候打得特别好，然后到了淘汰赛以后就不会玩游戏了。反过来 NT 正好 NT 比他们还要再更早一点，就是 NT 是在这个预选赛的时候非常猛，然后呢到了小组赛的时候就已经不会打游戏了，然后所以到了这个淘汰赛，也就是勉强进到淘汰赛里边以后，那么成绩也是一般般，表现一般般，他们堕落的比这个 Liquid 要更早一点。看看 Liquid 能不能把自己的状态打回来一些吧，因为毕竟李逵这支战队其实从小组赛的比赛表现来说，我一直觉得他们的比赛应该是打得比较好看的一个队伍。大鱼有钱是真厉害，但问题是打钱太慢了。我稍微推荐一下，就是大鱼这个英雄其实可以考虑出一个打钱装，而且我个人比较推荐的是出狂战斧，这个是我个人推荐的一个大鱼打法。为什么推荐出狂战斧呢？因为大鱼人这个英雄出了狂战斧以后，他可以拥有一个非常优秀，首先是打钱速度会快很多，这个就不用多说了。第二个呢，是因为带了续航，所以呢就是无限开着加速到处跑着去刷钱就完了。他的移速也并没有劣势，相较于传统的这种刷，哎呦，小小在上路直接是一个双杀小鸡啊！小狗跟巫妖两个人的小鸡都是被对手 NT 的小小直接完成了击杀。那大鱼人这个英雄，如果你给他出一个狂战斧，就或者大家如果有机会跟自己的好朋友一起去开黑，你尝试一下用大鱼人去打一号位，然后先出一个狂战，后边的装备出什么呢？假腿狂战，风脸 BKB， 或者是假腿狂战，然后呢直接做这个，BKB 跳刀，然后再去补强袭。风脸的话呢，可以出。如果你愿意早一点出的话，可以早一点出，就是跟这个狂战斧同步出，或者比狂战更早的出也行，你先出一个风脸也是可以的，就是假腿风脸然后再补狂战也没问题。不要觉得浪费啊，大鱼人因为他有一个减甲，狂战斧所加的这个攻击力也是非常有价值的，就是对于大鱼人来说，
哎，有些观众可能会说，那我出雷锤行不行？我个人出过，我但是感觉不如这个狂战斧好使，尤其是路人局的比赛，相较于比赛的这个节奏要更慢一些的一个情况下来说的话，狂战斧是有时间能给你刷出来的，而且大于前期的对线并不弱。有时候有些观众会说这个电锤更好加攻速，但是首先电锤需要升级成大电锤才加攻速，第二个是它没有续航，大鱼人这个英雄刷钱是要续航的。这里 TS 一个 C 雷大地打中，打中以后，那么现在电狗前期的中路对线和对方的 TS 这个对线呢，现在差不多小裂一点点啊，可以接受。感谢陈烟飞宇老板的灯牌，谢谢老板。当然了，我跟大家说了，这个是有朋友一起开黑再去用了啊。你打路人局的话，90%以上的路人是不会接受你这种打法的。点金加打架装行不行？不推荐啊。虽然点金加攻速，但是我个人还是不推荐，因为我确实都试过。大鱼人这个英雄作为大哥位，是我比较喜欢的一个大哥位。我都试过，但是最后整体试下来的感觉是狂战斧最舒服。而无论从它的续航，从它的这个打钱效率的一个提升，还是它到了游戏的后期中后期的时候对这个输出的一个提升，都很有价值。上路马桶的小狗现在18-6、哦、我们不说这个大鱼的事了啊，说的有点多了。那么目前从这个前期的一个对线补刀来看，小小这边的作为一个酱油位，他有6个正补，然后呢又杀了好多只鸡啊，小小杀了不知道多少只鸡了已经。这场比赛小小应该是小黑子啊，应该是一个小黑子露出了鸡脚。看看这个冰女跟白牛，这两个人白牛你倒出个被动啊，出个被动啊，你倒是。你出个被动啊，你是没加吗？这个白牛加了呀，这个冲过来以后撞了一下，你这被动啊终于出了一下，他太不容易了。 Foxy 这个白牛也是脸黑的没谁了。现在小友是这个小狗和大鱼人两个人的经济呢，现在是第一第二，第三名是中路的 TS， 现在电狗的话排在第四，跟第一名的经济差有300多块。小娜家的经济目前是1900，那在上路的这个对线就算是打的比较一般吧，比较一般啊。立刻开局，现在白牛冲过来，我来了，撞一下然后赶紧跑。白牛这个地方跟大鱼，你打他，你不要怕他呀，这个白牛你怕他干嘛呀，你也三级，他也三级，你也有被动，他也有被动，你凭什么怕他呀？你上弄他，然后赶紧被对方锤死，这块直接冲走啊，可以，是吧？停车，停车，停车，回来蹭经验。这 Boxy 直接冲中路了，应该是冲中路了，看这个架势，冲中路过来撞一下 ，TS 给一个 C 雷大地，然后开大招开始烫电狗，这个地方肯定是死了，但是先打掉了对手。等会儿这个电狗他没死。他反杀掉对手的一个白牛，这边 TS 也被反杀，漂亮。那这样的话 ，Liquid 开局的这一波中路进攻就是一个传说中的血亏啊！你看我说这白牛让你停车你不停，你非要冲到中路去送，你这玩意儿，你说你停车回来混经验多好，对吧 ？TS 也不会死，这就是传说中的带崩三路啊！一般我用白牛就是这种效果，带崩三路。去哪条线哪条线死人，当然全是队友被对方打死。小狗现在在上路呢，面对一个就等级慢慢上来的小娜迦的话确实有点不太好处理了。看看大鱼人这个哦，出一个被动，运气不错，再给一个平 A， 没有增物了，再出一个被动，有没有被动，有没有被动，我真好急，这个就是不出被动，那么只有第一件出了被动，那没办法了，这波没有追死对方的一个大鱼人。TS 在中路呢，现在被对手在不停的骚扰这个反补，不过 TS 的经济现在还是领先着不少，尽管在中路死了一次，对方的电狗没有死，但是现在 TS 仍然是有将近3000块的经济，而对方电狗只有2500。这个小狗挂着冰甲上来挠一下，挠一下给对方刮一刮痧，
加纳加这边前期直接是双系带在身上，然后还有一个魂类巫妖的消耗呢也是比较一般。哎，你这个 2B 自己在这绕两圈让对方围着杀你是什么意思呢？哎，为什么他要在，为什么他，你直走不就行了吗？刚才那个地方为什么要在这个塔下绕圈让对方的小狗都，小狗刚才都回头了然后他自己绕回来了，就有一种在那个地方，在那个地方跳，我又跳进来了，我又跳出去了，打我呀笨蛋，就这种感觉。小狗都回头都放弃了，然后他自己跳出来，这，现在Liquid的1比2人头数，哎，这个神符逍遥抢到，然后呢再给上一个山崩，白牛冲过来了，白牛冲过来了，撕裂大地给上去，这波逍遥一个投掷被对方带走了以后，看一下能不能杀掉这个 TS， 没血了，对方这里扔了一个宁静种子，宁静种子补一波血，然后小娜迦在上路继续去发育。小狗刚才都懵了，小狗想说这小狗自己都懵了，明明拿不到的一个人头啊。小娜迦我刚想说，我说这场比赛小娜迦非常机智的双系带加上一个魂类，要护甲有护甲，要属性有属性，要这个挡魔法伤害有挡魔法伤害，上面这哥俩很难杀的，结果是自己哥们在塔下给自己送了一波，这波就有点危险了。大鱼赶紧就过来帮忙，大鱼选择去杀对方的后排酱油，小娜迦这边被狗一直在咬，但是他护甲很高，逍遥过来一个山崩，然后手里面留了一个投掷，就扔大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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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扔大鱼呀，你扔扔啊，扔大鱼，让大鱼上去被动 A 他呀，这个小脚有投掷啊，他身上他加投掷的点数了，结果他不用，他还是想扔小狗，直接手榴弹过去一个大鱼也是可以的，刚才那个位置。Dire's top tower is under attack。这样的话现在 Liquid 领先着2000家的一个团队经济，这2000家的团队经济完完全全就是靠对线打出来的，就是靠对线补刀。大鱼现在的经济是3600，我们来看一下大鱼准备出什么刷钱庄，他选择是先做一个风脸，这个没问题啊，假腿风脸没问题，因为风脸这个道具对于大鱼人来说前期打钱是一个很好的装备，他前期打钱进野区有一个风脸无伤打野，然后呢可以给自己加很多的攻速，打得更快，对于大鱼来说的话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装备，而且后续也有用。这块小脚给上一个山崩，断掉对方白牛的冲， TS 控到了一发双倍，电狗这块给上一个减速，然后开始种草莓，对方就一个撕裂大地打中两个人，小脚过来扔回来一个白牛，然后扔回来白牛以后自己又被对方白牛打死了，还有好在自己的队友集火带走了对方的白牛，TS 支援上来以后又跟上来，又是一个撕裂大地打中了电狗的本体，但是大鱼赶到了正面战场，点灯给上以后这边 TS 被带走，再为一个小跳上来拉大招，巫妖大招扔出去以后秒掉对手大鱼，皮肉的大鱼跟 TS 完成了一波一换一，这波打完以后电狗恐成最大赢家，因为他的经济已经是要追平对方的 TS 了，再加上他身上已经是有了点金手，所以这一波这个电狗啊起飞了，要感觉两边打的就很激烈啊，看起来很激烈，但是总感觉就笨笨的。我不知道是不是错觉啊，还是说我对于这个比赛的理解有问题，就是感觉这场比赛两边打的特别凶狠啊，还你来我往的刀枪剑戟斧钺钩叉对吧，刀光剑影的，然后就感觉笨笨的，不是很啊配合特别漂亮的那种。就是两个绝世高手面对面站着，然后谁都不动，你打我一拳我打你一拳，就那种感觉。现在团队经济 Liquid 这边小狗那边不声不响的在刷钱，马桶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反正自己现在刷得很舒服，对方也没有人过来找他，对方也没有人过来找他，然后他就在中路刷得很舒服。哎，这波开悟应该白牛带狗第一波，看看准备找的是谁，直接冲到下路去找白牛，找大鱼了，这个大鱼还在这等着神符，哎，神符也要被抢，神符先吃了呀，神符吃了利用个攻击剑阁吃个神符啊，就是不吃，那么这波先把大鱼带走，咬死大鱼以后回来以后白牛把这个神符控了，这个白牛带狗第一波成功了，
白牛这场比赛的装备需求只有一个，就是引刀，他没有其他的装备需求。如果能让他引刀之后还有机会再去摸到一个 A 杖的话，那这个白牛就直接起飞了。这个大鱼人现在的经济已经掉到全场第六，假腿风脸，然后准备直接跳到 BKB， 这不是个一号位大鱼人的出装，这是一个比较标准的，发育型三号位大鱼的出装，就是、半刷半打的那种三号位大鱼。这个冰女，哎，你们觉不觉得冰女的这个头像，这个动态头像非常非常的好看？但是，一打开这个以后，怎么感觉？有一种买家秀和卖家秀的差别的感觉。冰女很多的饰品都是这样的，角度是一方面，角度不一样，然后那个肤色也不一样，你这渲染出来的肤色也不一样。这个上面是比较标准的那种，就是冰女的那种肤色，对吧？有一种这种冰冻的那种发白色的那种感觉，然后一打开以后，好像感觉她突然间去到了些别暖和的地方。现在大鱼人的装备呢，封脸之后跳刀要等一会儿，有跳刀以后我估计他可能要考虑一下参团的事情。小狗身上的则是安稳的在刷相位鞋臂章，然后做雷锤。看看大白牛这边，哦，白牛居然不打算去出引刀啊，直接是很有梦想的准备往外掏 PKB 了。看看这个小狗过来，冰女被发现了，让你买家秀，让你买家秀，就直接打死。然后白牛这边冲过来以后呢，撞到对手的小小，没撞到，被对方的小小一个伤风停车，但是大招打回来，然后谜团过来给上一个憎恶，留住对手的小小。小小这边临死之前扔了一个投掷，扔一下白牛。大鱼在这个地方啊，如入无人之境，感觉好像看不见对手一样的在这打圆孤影。白牛大现在这么远，不，白牛的大招它不是远，而是它的这个大招生效判定的那一下是他抬手的时候的那个位置，但是呢他已经生效了以后，因为这个技能本身有一个延迟，所以对方会在继续往后跑的时候，你会感觉他这个大招的距离格外的远，但其实是因为对方又往后打走了一段时间。对，有观众说的这个词非常的准确啊，施法缓冲距离，这个词非常的准确。这边白牛直接冲到上路过来找一下这个大鱼人，这个大鱼人没有看到对手，这波是没有看到对手，他不可能来得及踩的吧，应该这波开起来二技能，突然间一个加速，小狗再往上走的时候，但是大鱼人这个位置啊有点太深了，所以李逵的并没有机会进来欺负对手的大鱼。看一下这里，小狗被对手的电狗幻象过来 A 几下，那开个狂暴，开个狂暴咬咬兵线，这个电狗的幻象现在剩余的时间 不多了，不用控制了，可直接就消失了，到时间让团队经济差已经不知不觉的拉开到了5000+。 TS 这场比赛也是刷的美滋滋，因为对方根本就不骚扰的，对方是个并没有什么钱的大鱼和一个没有什么梦想的电狗，对吧？电狗现在也是在刷钱阶段，三号位是一个更加没有梦想的小娜迦。哦呦，这波白牛带狗冲过来，不错，这波小狗直接赋能给白牛，然后两个人打出了一套组合拳，完成了对对手的一波击杀，但是被对手的大鱼过来单防了啊！这波打完了以后，大鱼说让你不好好说话，让你不好好说话，然后直接把小狗抡死。
打完这波以后呢，哥几个还要再继续找一下白牛。大鱼又是一个跳刀过来，等一等，这个跳刀没有能够留住对手的大鱼，白牛直接撑走了。撑到上路过来以后呢，自保成功啊。互联网黑化，那叫专业术语。大叔，你觉得这局能打多久？这局大概就是个四十多分钟的局，从阵容来看就是个四十多分钟的局。李逵大概会在二十多分钟的时候开始拥有一个比较明显的优势，然后到三十多分钟的时候，这个优势拉开到了极致，然后对方依托着这个电狗再硬撑个。这个十分钟左右，然后四十多分钟结束比赛，可能需要到三代或者四代肉山盾。现在这个从第一代肉山盾这个时间来看的话，可能三代肉山盾差不多就应该可以结束比赛了。小狗现在经济一万块 ，TS 九千三，大鱼的经济只有7500，电狗呢8900块钱，并没有什么经济上面特别出彩的地方。然后其他位置的经济的话，就更崩的没法看了。三号位小娜家的经济现在跟对方四号位的白牛相比的话，也并没有领先特别多。此时大叔已经忘记了 OG 第一把的教训。OG 第一把的教训 ，OG 第一把有什么教训吗 ？OG 第一把还好吧，只不过就是两支队伍都打得比较沉闷而已，倒没有什么其他的东西。这里白牛冲过来，小脚山猫断掉，可以。那么下路的这个二塔，白牛这边大招留住 ，nice。然后小狗这个时候在后上来，一个狂暴，然后挠给对方减速留住 ，TS 给上一个闪电风暴，直接挠死。挠到对手以后，这时候哥几个过来开始去拆对方的下路二塔，小娜迦呢和电狗两个人开始出去带线牵制对手。那团队经济这一波打完以后，应该是可以拉开到7000块左右。差不多拉开到7000块左右，这边还没有到，但是应该马上就7000了。这个差距，对方因为电狗在上路，想大家的幻象也在上路带线，所以这个下路的二塔的钱呢，等于被他们带线的钱拉回来一点点。但是当对手也开始回来刷钱的时候，这个经济差还是扩大到了7000。白牛的装备，他的 BKB 已经快出来了，那一会儿这个白牛有了 BKB 以后，就有点不太好截住了。今天的比赛打得好没激情啊！今天的比赛，这个败者组的比赛，而且到了现在这个位置的话，大家都还是希望能再努力往前走一步，打得都比较谨慎吧。确实缺少一些激情，而且队伍从实力上来讲的话，近期这些队伍他们感觉都有一点，就是整体的实力有一点点下滑的这个趋势啊导致的。玩白牛可以出晕锤吗？白牛这个英雄的三技能，我记得它是不跟晕锤叠加的，所以白牛出晕锤没有意义。跟虚空那个一样。感谢老板刚才在吃泡面的时候微信打赏的100大洋啊，大叔泡面握两个蛋，谢谢老板。这个已经听老板的有两个蛋了啊，握了两个蛋了，谢谢老板。
The battle resumes. Are those cracks in Dire's top tower?有观众表示，对刚才他们打的这个，他们其实说的是白噪音的事儿啊。他们说的是白噪音，因为，现场是加了，因为之前这个解说的声音太大，然后现场没有隔音房，导致比赛现场可以听到解说的声音，而且很清楚。所以呢，现场临时增加了这个入耳式的一个耳塞，来增加一些，应该是加了一些白噪音，来不让这个现场的声音。被选手听到，但其实呢，首先还是就是有两个槽点，第一个槽点呢是仍然可以听到，而且很清楚。第二个槽点呢是他们的耳塞上面会沾上前一个使用选手的耳屎。然后关于我刚才说的这两个点呢，我要说明的有三件事。第一个，我不是瞎说。第二个我说的第一件事儿，就是仍然可以听到的这个事儿呢，是小八说的。第二个上面有前一个选手的耳屎呢，是另一个职业选手说的，我忘了啊，但也是一个中国选手，我忘了是谁了。这波大鱼又是被对手直接过来以后抓死，然后 TS 在下路打掉对手电狗的一个对，是欧瑞说的啊，是欧瑞说的。所以就是这届比赛，对于中国来说最大的损失是，就是虽然我们主要吃亏啊，就是我们的英文水平可能差一些，但是咱们玩个梗开个玩笑说，就是这届比赛我们比较可惜的就是 LTK 没去。哇，小小这个山崩给了 Nice， 跳刀过来以后直接给上一个山崩，白鸟这里吓唬你一下，假装放个大，但是小娜迦这过来了，小娜迦这里给上一个紫苑，但是对方还开始威慑啊，开始威吓的话抗性很高啊，这个控制的时间非常短。这场比赛这个逐渐进入到一个现在这种局面的话算是正常，因为首先 NT 他现在这个阵容没办法主动进攻，然后第二个呢就是 Liquid 他现在的一个阵容的话要等一等核心装，就是他们的肉装要做出来。白牛这边有 BKB 了，拉希克的 BKB 也是刚出来，然后买了一个板甲，谜团手里现在是跳刀加上一个的月灵之气，然后一个以太也在等 BKB，再加上现在没有盾，所以 Liquid 先不着急，这个时候能够去拆的也就只剩对方的高地了，二塔属于是随时想拆就能拆，但是呢并不那么迫切，因为这个时候集合过来五个人集合拆二塔不划算，你集合拆二塔的话，对方小娜迦带一条线，这个电狗的幻象分身带一条线，小娜迦的幻象再去清点野，你五个人抱团过来拆一个塔的收益其实比对方那个刷线的收益要低。这边白牛一个冲上来，但是对方家呢，对方刚才在这个位置有一个刚刚消失了的眼，应该就是这个东西，刚刚消失的一个眼是看到了这个白牛往那冲，然后 NT 选择了一波三人开悟。大叔尼格玛今年有可能夺冠吗？今年尼格玛肯定是不行了。尼格玛想夺冠肯定要等明年了。
好，这里白牛带狗冲过来，撞死对方的一个冰女，击杀对方一个冰女以后，哥几个赶紧再往回撤啊。这个打肉山是不是有点搞笑了呀、啊？这个 TS， 这个打肉山的方式有点搞笑了呀、啊。来的好慢，电狗这边拿一个幻象在外面不停的种草莓，在这拖时间，给一根视野。那么小娜迦有大，小小有技能，再加上大鱼现在是有一定战斗力的，这波准备要来，结果白牛直接就冲上来了。看一下这里，小小给上一个山猫断一下，然后小狗在下面挠掉对方的分身，电狗的分身被打掉，大鱼叫跳踩踩了三个，转身给上一个点灯，但是自己被白牛霸住。小狗开狂暴上来给输出 ，PS 这个地方给了一个撕裂大地，白牛开着 BKB 跟狂暴敲扣两个人。强杀掉了对方的大鱼，而且白牛关键时刻出了一个被动，没有让大鱼开出来 BKB， 这波居然大鱼只是想一脚跳踩上去，然后给对方点一个灯，没想到对方的白牛如此蛮横不讲理啊！对方的白牛也确实有这个资本不讲理，因为大鱼人只有10400，大鱼人有8700啊，白牛有8700的经济，就是我一个四号位跟你一个一号位的经济差甚至不到2000块钱。那这波28分钟把对手的大鱼击杀打掉肉山拿到盾以后呢， Liquid 选择要这个时候就可以考虑上下高的事情，就是 TS 单人带一条线，然后呢因为或者小狗单人带一条线，有盾的情况下白牛可以足够长的时间能够支援到他，然后 TS 带另外一条线，或者 TS 带着队友去另外一条线。白牛有两个选择，一个是站在小狗身边随时准备给小狗装车，另外一个选择呢是可以站在一个就是距离两边都差不多的一个位置上，然后随时可以用自己的冲去支援。好，这边 TS 上来，哎，被对方沉默了， BKB 开起来，大招开起来往前追，小小这个山猫定了一下白牛跟小狗，小狗第一时间没有上去给到输出，但是第二时间哥几个带着魔免直接强杀掉了你的一个小娜迦，飘了大鱼开着 BKB， 但是毫无作战能力，被对方瞬间带走。 NT 是不是可以 G 了呀？我觉得 NT 他们肯定不会 G， 但是其实现在已经可以 G 了，他们可能想靠着这个电狗再去创造一些奇迹，而且小娜迦在做 A 仗，估摸这一会儿可能想要用小娜迦的 A 仗网加一个捕捞，然后把对方拽回来，再强行单杀，但是这个可能性不大呀，这个可能性不大。小娜迦的那个网就是他捕捞 A 仗的那个捕捞技能，不能让对手跨地形。这块这个幻象正好到时间，没有给对方钱。电狗给上一个护灵锁，在这个地方拿护灵锁拖时间，但是对方拆这个塔的速度拆得好快啊！大鱼已经复活了，看看大鱼复活之后，现在身上的 BKB 是还在 CD 当中，跳刀风脸 BKB 加一个假腿，下一个装备准备做的是 A 杖。那这个大鱼没什么战斗力了，这个大鱼现在就是对手只要看见你啊，冲过去你就死。有关说 NT 打的这场比赛打的什么东西， NT 这场比赛他的阵容拿的就很就比较一般啊，比较一般。这块沉默给上想强秒小狗，白牛被扔回来，然后看一下白牛 BKB 开起来一个冲，小狗交到自己的肉山盾， Boxy 这个位置呢过来寻求一下小狗的屁股，大招给出来，但是小狗又没来得及去开出来自己的狂暴，对方一看这个小狗还没开狂暴，直接选择哥几个 TP 回家。那这样的话等于是打掉了小狗的一个肉山盾，那白牛是没蓝了，但是没有能够完成有效击杀。这边 BKB 的大鱼上来锤几下，然后赶紧往回跑，看一下这波电狗被带走啊，那这波没了。这场比赛就是大家不用去吐槽 NT 的某一个人啊、打的有什么问题，或者说
啊，为什么不去带节奏啊？这个为什么不去抓人啊？为什么大哥没有对方有钱啊？什么的？你这个阵容拿出来以后，你的前期对线如果不是说打得特别的完整，然后完美，然后你的个人实力不是碾压对手的话，电狗没法在前期对线，三号位小娜迦没法在前期对线，甚至这些英雄来配合四号位游走的小小都没办法完成有效的击杀。他这个阵容就是会变成一个对刷，然后靠带线去牵制对手，然后呢找机会去抓落单，甚至都不是人多打人少，而是抓落单来形成一个单人的击杀，只有这种方法能够去打这场比赛。对方的游走成本非常的低，哇，小小很关键的一个山崩，小狗出来开狂暴，直接撕裂伤口给上，小小再一个投掷救一下，白牛大招留住小小，把这个小小击杀。那白牛这边 BKB 也开了，就这个阵容他没有能够主动去进攻的点。为什么说进攻是最好的防守？因为你在进攻的时候对方在防守，对方不能进攻你，你当然不需要防守。但是这场比赛 ND 的问题是他没有进攻，你知道吧，他没有进攻，那他这场比赛的节奏就会变成这个样子。他想的是我去用一个大鱼人来当一号位针对对手的一个大哥位的小狗，但问题是前两手的 TS 和这个谜团你仍然处理不了，而且你已经拿了一个小娜迦的情况下，你又拿了一个大哥位大鱼人，小娜迦还放到了一个三号位，等于完全没有节奏点。然后大鱼一刀踩踩住，然后看一下白牛冲过来，谜团大招钻住，钻住了以后呢，这一块大鱼人出来，小娜迦开了一个大招救一手，但是冰女已经被秒了。然后 TS 开着 BKB 上来去杀你的这个冰女，这个冰小娜迦，小娜迦这边又被给了一个撕裂伤口，小狗追上来几巴掌挠死。然后这个时候狂暴的小狗还躲掉，哎，你这我的天！这里小小把小狗扔到了自己的大鱼身边，那直接被小狗挠死，小娜迦选择了卖活，冰女选择卖活。ND 战队打出 GG， 恭喜 Liquid 在双方 BO3 的第一场比赛轻取对手。啊，这场比赛想比我想象当中的打得要简单一些啊 ，NT 并没有进行有效的带线和牵制，我以为他们有可能会利用电狗加小娜迦去带线牵制一段时间，然后拖的这个 Liquid 要多守几波兵线，然后再上钩。结果没想到他们根本没有带出去，没有带出去就直接被带走了，也是好事啊。对于咱们观众来说的话，少受一点这种煎熬也是好事。好了，我们稍事休息一会儿，带来双方 BO3 的第二场比赛。我是桑宝大叔，咱们下场比赛见。